大家好，这是神农 ABC 电台，我是主持人高嘉丽。今仔日邀请两位嘉宾，一位是阿嬷姐婚姻机，另外一位是小妹非常机胖胖的变奶机。我们来介绍什么是基因疗法。基因疗法的定义就是利用遗传工程技术，把基因导入患者体内，以治疗疾病的医疗行为。为什么要有基因疗法呢？袂当看医生食药仔就好吗？虽然有一寡遗传疾病可以借由饮食与药物控制，但是为了从根本解决，而有基因疗法的出现。基因疗法的程序：第一，选取所要植入的目的基因；第二，选择靶细胞并培养；第三，选择适合的载体，最后将目的基因导入靶细胞。基因疗法有3种分类方式。第一种是根据治疗途径，会当分做体内途径甲体外途径。体内途径就是透过载体，把目的基因直接导入体内的靶细胞。体外途径就是从患者体内取出某一器官组织细胞，把目的基因导入靶细胞进行体外培养，再移植回患者体内。第二种依照操作方式，会当分做基因增补失活甲基因修正置换。基因增补失活就是不去除原基因，而导入外源基因来改变原基因的表达与否。修正置换就是对原基因进行矫正，无改变其他的基因组。第三种依据标靶细胞，会当分做体细胞甲生殖细胞。体细胞就是把基因植入，就是体细胞嘛。生殖细胞就是把基因植入，就是生殖细胞嘛，对无？咱头前有讲过，基因疗法需要载体系统，所以接下来我要介绍载体系统。载体系统佫分做病毒系统，佫有非病毒系统。过来，咱有请咱的嘉宾阿嬷姐婚姻机来替咱介绍。大家好，我是阿嬷姐婚姻机，我要来介绍病毒载体系统。常用的病毒载体系统有腺病毒、腺病毒相关病毒及反转录病毒。腺病毒为 DNA 病毒，基因转折效率上悬，细胞的种类嘛上多，但是转殖的基因进入细胞后，无法度插入染色体，且复制能力已被改造，因此基会当暂时存在于细胞内，只适用于杀死细胞，例如癌细胞，而不能用于遗传疾病的治疗。腺病毒上大的限制是造成免疫与发炎反应，而且有 55% 的成年人一定有腺病毒的抗体，影响了它的实用性。但在临床上，腺病毒载体系统的发展最为丰硕，其中以杀死癌细胞为主。腺病毒相关病毒，其特点为较长效的载体系统，而且可以插入染色体。但是有 32% 的成年人有潜在抗体，重复注射时可能也降低其感染力，而且制作过程困难，成本因此提高。但是最大的优点是几乎不产生细胞免疫反应，而实验中发现它可以感染各种细胞。目前已发展出简易的制作方式，相信以腺病毒相关病毒载体为主的基因治疗将大量出现。反转录病毒是目前使用上多的一种病毒载体，与腺病毒相同的无同，也可以插入染色体中，因此理论上基因可长效表现，但是有可能因此插入染色体中重要的位置，而破坏细胞，甚至导致癌症的发生。反转录病毒最大的限制在于只感染分裂中的细胞，所以转殖效率并不理想，而且不应应用到不分裂的组织或细胞上，
一般只能用于体外途径。好，咱感谢咱的阿嬷坐飞机。过来，咱有请摄落洗衫机胖胖的变奶机。大家好，我是摄落洗衫机胖胖的变奶机。今仔日我要来介绍常用的非病毒载体。非病毒载体大致上会当分做 DNA 直接注射法、微子粒包裹法、基因枪甲电穿孔。DNA 直接注射，也是将 DNA 注射到动物肌肉里面，发现 DNA 会当伫肌肉细胞内底存留一段时间，并且持续表现。但 DNA 并没有直接插入到染色体上，这款 DNA 粒粒细胞内底详细机制，目前并不是非常清楚。有些看特定的细胞或组织会当用这款方法，例如甲状腺、某些肿瘤细胞、肝细胞、皮肤细胞及心肌细胞，而其他大部分的组织或细胞则普遍对这款方法无效。微子粒由于 DNA 带负电，会当直接穿过细胞膜进入细胞内底。因此，利用磷脂类以不同比例组合形成微子粒，将 DNA 包入内底。如此一来 ，DNA 微子粒复合物就会使直接通过细胞膜，上粒粒细胞内底。这款方法会当普遍用于各种不同的细胞，且会使直接用伫体内，并且经由此方法进入细胞内的 DNA， 其表现都属于短暂性的。到目前为止，这款方法的效率普遍低悬。基因枪也当将携带 DNA 的金粒子以高速加热的方法穿过细胞膜，上粒粒细胞内底进行标痕。利用这款机械式的方法，对于细胞比较无特殊的要求，故这款方法会当应用伫多种不同的细胞、组织甚至器官。电穿孔，这就是利用电极的方法，将 DNA 送入粒细胞内底。这款方法是利用高电压将细胞膜上的组织构造造成非常短暂的重新排列。这个型细胞膜上无孔洞，让 DNA 有机会入粒细胞内底。这款现象伫所有的细胞内底拢会发生，所以伊会当普遍用于各种不同的组织或细胞。这种物理性的方法较简单，而且较少副作用。可惜其传送的 DNA 量仍然非常有限，表现也多为短暂性的。咱感谢咱的摄落洗衫机胖胖的变奶机的解说。接落来，阮要介绍病毒甲非病毒系统的无共款。下骹遮拢有表格吼，面顶拢有写，大家家己看迄。好，伫个节目最后，咱来看基因疗法会当应用在肿瘤治疗、感染性疾病治疗，还有遗传性疾病的治疗。其中，还以肿瘤治疗应用最广。好。以上是咱神农 ABC 电台对基因疗法的介绍，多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听甲支持。如果有任何问题，请掀开分身课本，还有遗传学课本。我是主持人高嘉丽，嘛感谢咱的来宾阿嬷坐飞机甲摄落洗衫机胖胖的变奶机，感谢再感谢。